欢迎大家收看 L 吸引力，现在为大家介绍的是一夜狂奔。本片是由空中救援导演第三度与雷恩·尼逊合作，雷恩·尼逊在片中呢是饰演一个在布鲁克林区致命的黑道杀手，外号叫做挖墓者，这是一个黑白两道都给他的称号。他原本想要金盆洗手，奈何黑道老大的儿子刚好要杀害自己的儿子，此刻雷恩·尼逊只好先下手为强，但因为杀了黑道老大的儿子，使得自己和儿子都陷入绝境当中。加上雷恩·尼逊在片中的角色呢，原本就是警方极力要逮捕的对象，于是后面就上演了一场，在一个晚上，他同时要躲避警方的追捕，也要逃开黑道对他的追杀。更重要的是，他要如何保护自己的儿子不会被黑帮所追杀呢？好，听清楚喽，这一次雷恩·尼逊要保护的是儿子，不是女儿的。怎么听来听去，连林逊都要保护自己的儿子，或是保护自己的女儿呢？这可能是观众对这个无敌老爸最喜欢也最爱看的观影模式了吧。本片最大的噱头呢，就是他必须在一个晚上之前完成所有的任务，所以呢，他必须在整个黑道追逐的过程当中呢，飞车啦、追逐以及近身格斗的戏码的节奏，他都必须掌握得非常好，让观众觉得看这场电影好像伴随着雷恩·尼逊经过了这个漫漫长夜。